三军，保得外关令啊！
接令其上哀怨，千军大任自成肩。聖敏聽令，本帥命你為先鋒之職，帶兵三千，江上馳請。蘇德聽令，本帥命你帶兵三千，隨後接應。众啊将官，此番水战端来众将，同心协力，多谢举国安危，全凭此战，你等同仇敌忾，登上战一船。一片雾罩，云气见，兵行莫畏险，红玉纵鼓，声声通天把钢牵，乍看似风兵诈不厌城虚八万战。哎呀，只见苏德将军啊，血力披肩，有此一例。快扶苏德将军回营，好生招辽。夫人啊，本帥意欲转攻为守，呢斗如何？元帥高见。好啊，为尽军心，有劳夫人再度击鼓。流疾去声援，
阵中见金牙术，喘气步叫圈，边阵更乱，西前虚难再现。哎呀，看敌船正靠近岸边而来，待我命圣敏潜入江心，火攻战船，好教个命进退不得，打他个落花流水，岂不是好？夫人啊，犯你三度击鼓啊！好啊，三通鼓十八年，龙急四勇风炸圈，南方绝少闯气烟。一术啊望天，扬州马天不倦，心多怨啊长兵战而倦。只见金牙术败退黄天铎，金牙术啊金牙术，你可知黄天铎乃是死路一条，看你插翼难逃啊！心已静，声欲淡起见天，曙光像烟。大宋国盛世重现，江山锦绣复见。仙乐就生吹鼓韵盛宴，山川眺望一番气象，皆夫君计高心见。精忠勇毅，登心节练，运谋略大志得家天。将中将利剑磨砺，反身杀敌自面。苏胡陈在兴国做惊天，千秋赞颂应似美誉，写功即词出诗篇，千邦礼颂多方不面。鼓舞欢声起一片，这红玉去敌有功，是将齐何真？因起说正觉此，以低重音。